Hello，大家好。奶奶一直没吃过松花蛋，今天呢给奶奶买了2个松花蛋，让奶奶尝一尝。啊，咱一会儿看看奶奶吃了之后，看看奶奶怎么说。就这个，昨天刚给奶奶买的，就这个松花蛋，咱一会儿呢拿给奶奶尝一尝。我不是鸡蛋，你看看，你拿着看看。这鸡蛋呐？一会儿我切给你尝尝吧。啊？我切给你尝尝行吧？行啊，这怎么都哪里都这个呀？我买的，你尝尝这个东西什么味儿哈？哦，俺这头里热的还是这个什么的。那这不是咱这边的鸡蛋，这个鸡蛋你尝尝什么味儿哈，奶奶？啊。奶奶，你看着这个东西像什么？有什么不吃土啊？啊？什么吃土啊？吃土？啊？这不是吃土啊，这是松花蛋呀。松花蛋？松花蛋。哦。你吃过了吧？俺没吃。你看这上边还有那个，还有那个松花的样子呀，你看看。哦。你还拿锅用啊？它就是个松花蛋呀，这是熟的，一会儿我切给你尝尝哈。哦。差不多了，走吧，我们去让奶奶尝一尝这个味道怎么样。小脖子一个。小脖子呀？你吃过了吧，奶奶？俺没见过。你没见过？那不就那个黄吗？你这为什么？那是松花蛋呀，你没吃会儿吧？没吃会。哎呀，我这会有馍怎么还能没吃呢？馍要吃你那个松花蛋了。